过去在第二章的时候，我们学会一件事情，就是微分呢，需要有一个很简单的基本公式。好，这个基本公式过去我们学的呢，大概是这个样子 ：x 的 n 次方的微分是 m 倍的 x 的 n 减一次方，其中这个 n 呢是零、一、二、三、四这些整数。那现在我们想要做的事情是，我们要找更多的基本公式。好，我刚刚话没有说完，在第二章的时候我们学到，只要知道基本公式，再配上什么呢？配上微分的线性性质，我们就可以处理很复杂的事情。好，从这个基本公式，这只有一条很简单的公式，但是配上了线性性质以后，我们就可以处理所有的多项式的微分了。那其实还有一些其他的公式，可以跟这个基本公式配在一起。总之，将来各位同学是会可以处理任何一个我们写得出来的函数，只要写得出数学式子，你就应该可以算出它的导函数。当然，这听起来也是有点可怕，好像我们要学好多好多公式，其实也没有了。稍后我们就要让同学在 Maxima 这个软体上面学会怎么样用电脑来帮我们做导函数。好，所以我们只要了解就好了，我们只要知道什么样的问题需要用微分来处理，而且那个处理的程序应该是先做，比如说先做导函数，然后让一阶求这个一阶导数等于零的根，然后在一阶导数的根上面做什么二阶的判断。好，就是我们要知道这些程序，因为电脑并不会做整套的事情，它就会做一个一个步骤的计算。我们知道整个程序，然后要电脑来做一个一个步骤的计算，我们就可以解决问题。好，那现在我们想要学习的一个目标是，我们要找出更多的基本公式啊。对不起，不是任何东西的基本公式，我们要微分基本公式。那么更多的微分基本公式要怎么样达到呢？我们首先要重新的来看导函数跟导数的定义。那么其实我们在第二章的时候已经提过这件事就是说这个f of x 一个函数在 x 等于 a 的这个地方的导数特别是当 f of x 是多项式的时候呢，是什么呢？是 f of x 减掉 f of a 除以 x 减 a 所得到的商式在这个 x 等于 a 的值。好，我们当时就说过，这一个写成分式的样子呢，表面上是不可以求 x 等于 a 的值的，因为你把 x 带进去 a， 你就得到了 a 减 a 分之 f of a 减 f of a，这是一个没有意义的式子，这是零分之零，不能这样做。但是事实上，就表面上不能这样做，事实上可以，因为我们在第二章学过了，上面这个多项式除以这个一次的式子 x 减 a 一定会整除，它会得到一个 n 减一次的多项式，得到一个商式，那个商式带进去 x 减 a 就可以求到值了。那但是在表面上我们不能这样做。所以呢，我们曾经说，这个做法就这个动作，要在这个商式里面带入 x 等于 a 的这个动作，我们记作一个极限的样子。我们说，我们并不是说这个式子里面要带入 x 等于 a， 而是说我们要求这个式子在 x 趋近于 a 的极限。好，这个上面写的这是 lim， 它是这个符号。是 limit limit 的缩写，而这个读作极限。好，我们中文就说它是极限。那这个符号呢，我们是读作 x， 这个字很难写，趋近于 a。 用一条竖线来看，竖线嘛，对不对？
有零有一，那某个地方如果是 x， 另外一个地方是 a， 那意思就是说这个 a 呢要趋近于 a， 就是对不起，我写反了，这个 a 是固定的 ，x 是在跑的 ，x 要趋近于 a， 意思就是说这个 x 会慢慢的变。或是快快的变，反正就是想象这个 x 会越来越靠近 a， 而且它不一定会从 a 的左边，也就是小于 a 的方式越来越靠近 a， 它也可以从右边，好，越来越靠近 a。但是这个细节，它的重点会是在物理意义。那么我们班的同学，这个教材的同学，不需要太在乎这个物理意义，我们就只要知道它的代数意义就好了。它的代数意义就是我们这里说的。你想办法把这个商式把它约分了，你想办法把它除掉了，然后得出来一个商，然后把 A 带进去，就这个意思而已，不要想太多了。好，那我们的考试也不会要同学做很复杂的这个极限的问题，那么我们就知道这个符号就好了。那么从这个符号呢，我们得到的是一个函数 f of x 在 A 这个点的导数，它是一个数。在第二章的时候我们知道它的意义是，如果画出多项式函数图形来，在那个点它的切线斜率是这个导数的意思。那我们现在要说的是呢，当 x 不是啊，对不起，当 f of x 不是多项式的时候，好，那 f 在 a 的导数还是一样，沿用同样的定义，也就是同样用这个式子，我们沿用同样这个定义。但是问题就在这里了，当 f 是多项式的时候，我们说过，在第二章我们说过它是一定会整除的，所以这个分式其实会是一个 n 减一次的多项式，除了 x 等于 a 那个点以外，对不对？它就是一个n 减一次的多项式，然后当然这个多项式我们把 x 等于 a 带进去就会算出值来了。那如果 f of x 不是多项式的时候，那怎么办呢？其实有的，在大部分的时候我们还是有办法的，我们还是有办法可以处理的。我们来举个例子，我们先赶快举一个例子，如果 f of x 是根号 x， 如果这个 a 是说是二吧，好吧，我刚刚本来想说一，但一有点太无聊了，我们就说是二吧。那我们来试试看，这个式子的意思是什么呢？就是根号 x 减根号二，对不对 ？f of x 就是根号 x，f of 二就是根号二，现在 a 等于二嘛，对不对？对照一下这里。那这个的意思，这个式子的意思就是我要想办法把 x 等于二带进去，但是我不能直接带。这一带进去就是二减二分之根号二减根号二，就是零分之零，这没有意义的。但是我们有没有在国中的时候学过一招，叫做有理化分子或是有理化分母？那对于这个来说呢，我们需要用一个过去学过的公式，就是 x 加 y 乘以 x 减 y 等于 x 平方减 y 平方，有没有？这个在以前呢叫做平方差公式。好，我们也不用做太复杂的事情，我们就只用这个平方差公式来做事情。那么用平方差公式呢，我可以把这个 x 减二，把它分子分母呢都乘以根号 x 加根号二，所以呢这个分母就会分子就是根号 x 减根号二再乘以根号 x 加根号二。哦，现在我做的事情哈，现在我做的事情，或许过去在国中的时候都是做有理化分母，但是我现在做的事情是有理化分子。这相乘之后，利用这个平方差公式，上面就会变成根号 x 的平方，那也就是 x， 减掉根号二的平方，那也就是二，然后底下呢，我就有 x 减二乘以根号 x 加根号二。那很明显的，上面的分子跟这个分母的 x 减二这一项就可以消掉了。然后
我们就得到了 limit x 趋近于二，根号 x 加根号二分之一。这时候，同样的这个式子的意思就是说，我要把 x 等于二带进去，这时候就没问题了，我就可以带了，带进去就是两倍的根号二分之一嘛，所以就是二根号二分之一，就有答案了。所以我们就说，举这个例子来说，如果 f of x 等于根号 x，a 等于二，则我们就得到一个结论：根号 x 在二的导数是二根号二分之一，我们就得到了这个结论。好了，还有很多其他的例子，但是我们这个课是要同学会用微积分就好了。只要同学了解，只要你懂得，有的时候。不是，我们不是全然的绝望。有的时候，就算 f of x 不是多项式，我还是有办法的。我们还是有办法把这个 x 等于 a 带到这个看起来没有意义的形的这个式子里面去，求得一个答案。我们就知道到这里就好了。好，这个于是呢，现在我们要晓得，对任意一个函数，不一定要像第二章了，不一定要是多项式函数，对任意一个函数。对任意一个函数 ，OK， 让我写下来，就当做这一段影片的结论了。对任意一个函数，啊 ，f of x 是一个函数，那么 a 呢，在它的定义域内部，好了，如果忘记定义域什么意思，反正就是说。a 是可以代入 f of x 的就对了，就可以算出来的都就对了。则若 x 就是这条式子存在，好，如果它存在，意思就是说我们可以算得出来。好，有的时候会算不出来，我们稍后。到了第三章的最后，我们再跟同学说一点点，什么时候会算不出来？有的时候真的算不出来，但大部分的时候我们是可以算出来的。好，这个如果可以算得出来这件事情，那它就记作 f prime of a， 那么就称为 f 在 a 的导数。这就是导数的极限定义。用极限这个样子写出来的定义，那有了这个样子，我们还要这个就数学家或是理工学院的同学还要学很多的招数去执行这个计算，去把它算出来。但是我们商管的同学可以不需要学那么多的计算了啊，我们就能够了解到这边，这就是我们的定义，这样就够了。